的小袋子，你知道它有多少妙用吗？自带一个密封条，密封防潮，可反复使用。用来装项链首饰，可以避免氧化发黑。用来装宝宝的皮筋发卡，再也不凌乱。美妆蛋也能用它来收纳，放在包包里装口罩，干净又卫生。没吃完的小零食，再也不怕受潮发霉啦。